现在要做一个最简单最简单的桌游，就是搭配刚才制作的甜甜圈，然后我们下来做叉叉就可以玩圈圈叉叉游戏。那需要的材料有这些，先把两个剪成叉叉形状的布织布叠在一起。好，一样是从用卷边缝，从里面开始起针。转角的时候可以稍微调整一下那个拉线的方向，就可以很整齐。可以边缝就可以边塞棉花了，就是缝完一个角就可以塞一点棉花。这个比较小，可能比较难塞，可以用工具帮忙塞进去。这样就完成了。这个总共要做五个。接下来把这个布摊开来，30公分乘30公分，然后我是先用熨斗烫好了一个9宫格，然后把这个剪好的布，用这个是专门粘布的胶水，如果没有的话用热熔胶应该也是可以，或者你用手缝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甜甜圈五个，叉叉五个，就可以开始玩圈叉游戏了。